来看台南后壁的正中庙要到60年啊！这庙体因为无完整的地基结构，所出现这土面必顺过的漏水情形。管委会考虑到安全性，拍算要重新起庙，却引起地方有无共款的意见。调频将惊讲会破坏到这个文物，文资处回应讲，最近会派人来鉴定。 爬起的厝顶会当看到，无论是庙红啊，也是整粒，那甲规世界边啊，甚至那甲像粗胚同款，有57档历史的后壁正中庙，庙方指出，因早期起的庙并无完整的地基结构，佮加上长期来风吹日晒，即阵佮定地动，造成庙内土面有壁损甲涉水的状况。庙方建议重建计划，煞引起讨论，有人赞声支持，也有人喊声爱考虑文物保存。落雨天哦，内底拢流切切啊，所以一定爱起新的。人家若咧流，内底厝咧流，住咧就不舒服啦。更何况新城因嘛是住咧不舒服啊。厝顶拢有地动，嘛是摇摇摆摆，拢有震动过啊，拢会流啊。内底个空间个下，要重建就是讲去较宽，啊要去较退后。若庙体出现问题，对外口来看，要入庙就爱先过车路。庙方讲，若进香团来，路拢会塌掉咧，甚至嘛定发生交通事故。管委会考虑整体安全性问题，已经发文请技术工会甲文资处要来做鉴定，尾修因会个针对重建也是整修做讨论。重建重修拢是爱听老夫元帅意思，毋是咱人咧做意思，毋是咱想要甲拆要甲起哦。啊，至于文物这保存这是咱一定会咱做甲上好的，所做的拢照步照咱的定数。会依照文资法的规定，组成小组去做是否列车追踪的一个审查，那决定它是不是有文化资产的一个价值。 那会把这样的一个意见提给庙方来做后续维护的参考。其实规间正中庙也那亲像一间博物馆，内底有真侪珍贵文物，侪人关心，若真正重建，则要安怎处理？庙方回应，爱鉴定了后，才会做后续的拍摄。不过因保证一定会把文物保存好势。记者李树台南采访报道。